真的会有这么巧？我们刚刚找到这个人，他便好端端的死于非命。但是知道我们要去找马前辈的，除了我们之外，就只有严夫子和文喜叔。他们俩没必要杀人啊。当然不会，我只是怕有人一直在暗中查探你们的行踪。那会不会对真儿不利呀？我金宠绝不允许有此事发生。金叔叔，孩儿不要紧的，还望您多多照顾我娘。你放心，我们是一家人嘛。若兰，你我兄妹一别20载，你若再发生什么事的话，为兄一定不能原谅自己。哥。名册上的人，统统都要消失。知道了。官人，听说张真现在在为他爹的死因四处奔走，我担心夜长梦多。他愿意折腾，就让他去查吧。我是什么身份？夫人，以现在的身份和地位，高枕无忧。你不是说张真和他爹张文祥十分相像？我是担心他一根筋，万一哪天痛到皇上那儿，事情可就不好收场了。皇上再宠爱他，也不能听信一面之词。而且皇上不会因为一个小小的张真来对抗满朝群臣。张真越接近真相，离他的死期就越来越近。我看呢，凡事还是小心为好。你放心吧，与张文祥一案有关的人和消息，很快就会像灰一样不复存在了。还有张真，来，你不用送我了，我自己回去也一样。没关系，反正我也想出来走一走嘛。张真，我们继续努力，相信文祥叔在京城一定还有其他朋友。莫说京城，就算远至天涯海角，我都要把他们给找出来。好啊好啊，就算到天涯海角，我都陪你找出来。啊！哎呀，不对不对，有什么不对的呀？怎么会是你呢？陪伴张真到天涯海角的这种事情，你应该留作当牡丹的时候做才对呀。哦，对呀。哎呦，师伯。哎呀，也亏你啊，一会儿红绫，一会儿牡丹的，啊，倒没出什么乱子。要是换了老儿，恐怕早已错漏百出了。有师伯指点，红绫不会出错的。哎，来，你坐下。红绫啊，这个你出错，你师伯、你师傅，大伙儿都会帮你想办法啊。但是你可千万红绫知道，红绫会小心，不给大家添麻烦的。哎呀，你可千万不能对张真有感情啊！感情？我们是好朋友啊，还是张真帮我拿到红绫的呢。哎呀，我是说你千万不能喜欢上人家。张真那么好玩，我很喜欢他。哎呦，不是这种喜欢，也不是对师伯和师傅的那种喜欢，是，是男女之间的喜欢。有什么区别吗？哎呦，是什么样的喜欢啊？哎呀，那是一种
非常可怕的喜欢，它会让你灰飞烟灭，会让张真抱憾终生的一种喜欢。哎呀，师伯啊，有那么严重吗？当然有那么严重啊！为什么严重啊？因为，哎呀，算了，不啰嗦了。反正你尽快让张真和牡丹成婚，你拿到红莲，回到我和你师父的身边，然后不要再和人类发生任何瓜葛，就一了百了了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话呢，你听清楚了没有啊？清楚了，清楚了，清楚了。啊！我是一心想让张真和牡丹好。哎，师伯，咱们还剩多少时间啊？时间不算太多了。目前，张真这边应该是十拿九稳的了，可就是牡丹那边，要知道，真正的牡丹可未动真情啊。那还不简单，我化身张真去追求他不就好了？哦，嘿嘿嘿，好啊，好。怎么样？样子虽是男人的样子，不过举手投足间还是个女孩子，有形而无神呢，不像不像。看我的！哦。牡丹小姐。哦，有点像了。接下来呢？师伯啊，我不懂得追求姑娘啊，你教教我吧。哎呦，这个老儿也不懂啊。哎呀，枉你有4500年的道行，居然不懂得追求姑娘啊！哎呀，这个，我有办法了啊！什么办法？我知道有个人对姑娘极有办法。我去拜他为师了。哎，那好啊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哎呀，展兄，你没有听错，我就是说我要来向展兄请教如何追求姑娘的事情。虽说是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可是你张真不是觉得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吗？哎呀，什么求不求的，你就说你教不教我吧。这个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，哎，张真，你怎么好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？怎么会啊？我就是如假包换的张真啊！看着不像。我知道了，可能是我每天读书读累了，所以我今天想出来轻松一下下。人不风流枉少年。哎呀，兄弟，你早就该开窍了，我呀早就应该手把手的来教你了。好吧，今天我就把我会的东西全都教给你。哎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泡妞啊，最主要的就是2个字：眼神。哦，眼神啊！当你看到猎物的时候，你的眼睛就死死地盯住它，就好像老鹰看着兔子一样。要用那种很迷茫、猜不透的眼神盯着它，然后心里想着1+1+2+3+4减28再乘72。你知道答案是多少吗？连你都不知道答案的时候，对方就更不知道你在想什么了。那个时候，你的眼神再虚一点。哎，对了，再虚一点。对了，就这种感觉，你马上把它拿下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死贪官，你自己去泡，还所有张真啊？哎，我们男人谈国家大事，你操什么心啊？我不跟你讲了，你跟我回家去，回家念书去。去你，唐亚西，不，唐心，我不能回家，我和展兄还有事情商谈。你跟他有什么好谈的？你呀，不好好念书，跟这个贪
贪官老混在一起，迟早要出事儿的。快给我回去！不回去！走啊！我我绝对不能看你跌入火坑的！不，大张虎，不回去！掉钱了。真的是钱啊！喂，那边好像还有啊。哇！哎呀，怎么这么多钱呢？哎，那儿还有啊。还有哎！死贪官，你干什么？你放我出去！你收了我的钱，就在里面喝杯茶，休息一会儿。我跟张真办完事之后呢，你快点儿！就放你出来了。喂，姓展的，你要是敢教化张真，我不会饶过你的！喂，展兄啊，你快说啊！你快告诉我，我到底应该怎么做才能抱得美人归啊？你快讲嘛！其实呢，这事儿只可意会不可言传。不过有些东西呢，还是要经常训练的。好，记住，眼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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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眼神。哎，小姐，这边请。就他了。哇，他看起来好大的架子啊，肯定不好惹。不好惹，在我展峰的字典里面就没有难以应付的人。看我只说2句话，就让这个刁蛮小姐又笑又跳。哎，那边啊，那边。嘿，楼上请。哎！公子，你为何拦我的路？因为姑娘偷走了在下的一个东西，在下今天要拿回来。什么东西？姑娘偷走了在下的心，害得在下辗转反侧。姑娘为何不敢大胆承认呢？哇，展峰好厉害啊！看来我真是找对师傅了。有了这一招，牡丹还不束手就擒。展峰、张震，你们两个给我站住！走！站住！你们两个！死贪官！你要是敢教坏张震的话，我饶不了你！别了，你看这个，哇，你看这个，就这个，真好看。看看那一条，张公子，你不是应该在书院的吗？怎么突然跑回来了啊？我把功课落在了碧波轩，所以我现在回去拿。张公子，你取了功课就赶快回去，怠慢了夫子可不好啊！啊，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快回去吧。
你以为这样就能难倒本婆婆吗？你看那条，哇，真大呀，游得好快！快看，又走了，快看那条，你看，游得好远啊！是啊，那边还有一条，也挺大的，哪？你看，过来了，看到了，在那儿，是吧？来了吗？游过来了，走吧，走吧。见鬼了这！子离，你这身衣裳可真漂亮。慧芳可真是不会说话，这哪是衣裳好看呀？分明是未来的太子妃漂亮嘛！别胡说，也不怕人听见了笑话。哎，子离，你这到底是哪里做的呀？我也好找这个裁缝师傅替我做一身呀。这恐怕办不到吧？我这衣裳可是赛织女的杰作啊。赛织女技艺了得，一山难求，就算是当今的皇上，也没那么容易得到呢。可是这衣裳，我爹才花了100两黄金。我看这赛织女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吧？所以说，这衣裳是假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一定是赛织女知道子离将入主东宫，所以才肯以区区100两的价格加以裁制啊。姐妹们，抱歉我来迟了。笑什么？怎么会这样啊？也算是有缘分啊。那么巧，算是姐妹情深吧。你怎么也有这件衣裳？你喜欢吗？回头我把这件送给你。牡丹，你这衣裳是谁做的呀？我不记得了，反正是我娘找裁缝给我做的。牡丹，以后这些衣裳都是你的嫁妆了。嫁给那个穷书生，这些衣裳呢，就成为你作为相府千金的最后回忆了。牡丹，你真要嫁给那个布衣啊？贫贱夫妻百事哀，这可万万使不得呀。人家牡丹和我们可不一样，她可是戏文里的崔莺莺，高贵的很呢，对吧？好啦，子离，你这话是从何而来啊？我们一起长大，而且我与你无冤无仇，把你当成亲姐妹般对待，你可不要重伤我。我要如此不堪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对不对？姐妹们，我已经备下酒菜，一起过去歇歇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别生气了。小姐，走吧。别生气了，小姐。别拉我，你自己去吧。是。小姐，在下张真，见过小姐。在下张真，见过小姐。小姐，你是个小偷。怎么搞的？难道我忘了什么吗？对了，展峰还握了小姐的手。小姐，你是谁呀？哎，不，请用
有此理！你怎么随便打人啊？你干嘛胡说八道啊？我哪有胡说八道啊？谁叫你扮成牡丹小姐的样子？不然我才不希望跟你说话呢。谁扮成她的样子啊？我根本就不稀罕什么金牡丹。哼，你照照镜子吧，样子又丑，脾气又那么坏，你呀，哪里能跟牡丹小姐比呀？我哪里比不上她？你这个穷书生，再胡说，我撕烂你的嘴啊！我偏要说，你呀，给她做丫鬟都不配啊！你又动手动脚的，真没教养，敢得罪本婆，不是，是本公子。哼，岂有此理！本小姐一定要教训你！你打我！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张公子，来人，把这个混蛋给我抓起来！是。牡丹小姐，误会啊，我什么都没做，你相信我。你们放开他吧！老实点！放开他！不能放开！放开！牡丹小姐，你相信张真啊？太好了。子离，你就听我的劝，这等事情若是传了出去，只怕会让你名声受损。张公子啊，请你高抬贵手，今日的事就请替子离小姐保密，千万别说出去了。好，牡丹小姐，你有任何要求，小生都一定办到。请公子离开吧。我还有话要跟你说。先回去吧，等会儿董管家和我娘就要来了，牡丹也帮不了公子了。那好吧。牡丹小姐，我先走了。子离，别生气了。子离，你何必呢？你一个千金大小姐，别和一个穷书生计较了，不要扰了我们的好兴致，是不是啊？就是嘛，开心一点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牡丹小姐好像很高兴，我果然很厉害。你别再胡闹了，我哪里胡闹了？那个展峰就是个浪荡公子啊，游手好闲，还自以为是行侠仗义呢。你拜他为师啊？你这不是存心害张真吗？你还想不想要红绫啊？不会吧？再怎么说也是我救了金牡丹呀，他应该感谢我才对。你还嘴硬啊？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不是每次闯祸都能让你圆得回去的。真要铸成大错啊，你后悔就晚了。总之，我做什么都错。要不然你们想个办法啊？哎，照我说，干脆咱们施个法术，把他们关在一起，让他们日久生情，怎么样？这可未必，你怎么肯定他们就会日久生情啊？哎，对啊，万一日久生出的不是情，是恨，那怎么办呀？对啊，有道理。世间最复杂的就是人的感情，没有人能说得准的。哎，法术不够逼真，很难让人信服。要不然咱们干脆唱场好戏。说的是。哎，你说怎么唱？哎呀，我不是说真唱，我是说偷那些戏文里的故事。上次咱们偷偷上岸看那个什么戏，叫什么来着？叫赵太祖千里送金啊！羊。就是这个，就是英雄救美。红绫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哎，英雄救美。半天不理我们，怎么回事啊？嘿，喂，干什么呢？以为我们是多余的？是啊，因为我们是透明的。对不起啊，我差点忘了。等我一会儿，不会很久，啊？小心点儿。你就放心吧，很快的。来啊！谁怕谁啊？
英雄啊，好厉害啊！我们走吧。哎，闭上眼睛。哎呀，我看这个行得通，就这么办吧。啊！你们看，快到了，好美啊！前面就是。菩萨保佑，让我如愿当上太子妃。好热呀！哟，来了来了。哼，哎，别走啊！别这样嘛，大家从小都是金兰好姐妹，有什么过不去的大事啊？是啊，难得这里的师太盛情，邀我们来这里游玩，大家登高吟诗，不是很好吗？这样的金兰好姐妹，我子离高攀不起啊！别这么说。哎呀，好啦，别生我气了。来来来，子离小姐，我帮你扇扇，你别生我气了好吗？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给你作揖啦。哼，话说的那么漂亮，不就是暗指我心胸狭窄吗？金牡丹，你那点心思，难道我不知道吗？我什么心思啊？我根本没这个意思。是啊，子离，你别多想。你们干嘛偏帮他？他有什么好？子离，说话别太过分了。这有你什么事啊？他到底给了你什么好处啊？你整天跟在他后面帮他说话，你怎么这么说啊？好了好了好了，别吵架了。好不容易大家出来玩一次啊，别生我气了，咱们过去玩吧。你就装吧。我装什么了？哎，子离，别走啊！哎，他不去的话，咱们去吧。子离都走了，要不咱们先散了吧？啊？为什么呀？花这么长时间爬老高来看这个，你看前面还有好多好玩的呢。咱们改天吧。不要啊，还是改天吧。真走啊？我们先走一步了。走了啊，走。双儿，给我拿件披风来。你们是什么人啊？我们是坏人。给我追！97、98、99、100，牡丹小姐，我来了！唐亚欣，你怎么跟到这儿来了？张真啊，我刚才一直叫你，你不搭理我。你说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你不用去工作吗？你跑到这个地方来干什么？我当然要工作啊！我就是怕你跟那个贪官学坏了，特意向掌柜请了半天假来跟着你的。你快点跟我回去，回去！啊！哎，金子啊，好多金子啊！哇，好多包子啊！哎，你看，就在那儿，那么多呢。你以为你能骗得了我？在这个世上，有一个人比金子和包子更重要。
斩风？你不要乱讲啊！你以为你能逃得掉吗？走，跟我回去念书去。不行啊，不行，我还有计划要做呢。有什么计划能比念书还重要啊？一年之计在于春，一天之计在于晨。你父子没有教过你啊？快走！不行啊，不行，不要啊，谭雅欣，我求求你了，别这样！不听你说了，我真的不行啊！喂。跑不掉了吗？哎呀，真是别过来，正好抓回去献给大王。就是给大王特制下酒喝。对，不许乱来，不许说话。我有个事情要跟你们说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爹是当朝宰相，金宠。哦，金宠。要是让我爹抓到你们，统统让你们人头落地。我们，你说的有道理，但我们可不管你什么金宠、银宠、铜宠、铁宠的。你今天落在我们手上，就算你倒霉。回去交给大王，小子们都能分条鱼吃，是不是？你们要是敢乱来，我就喊人了。他要喊来人呢！来人呢！来人呐！我要抓你呀！没有抓你，这下一个是不是抓我呀？抓我吧！你就从了吧，你就从了吧。哎呀，小姐，还是从了吧。老贵，快！哎，老贵，这红菱怎么还不来呢？哎呀，应该很快就来了吧？再拖一会儿，很快就来了。再拖会儿？怎么拖啊？我们再逗逗他，逗逗他。好，收拾他。好，走。走开！来人呐！哎，大胆贼人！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竟敢欺负民女！你们不害臊吗？我看你小子是活腻了。哎，这好像不是红菱的动静啊。这眼神也不对啊。你管他是不是呢？是张真就行了。哎，对，别着急啊，没关系。看我的，看我来收拾你！你啊！哇！好痛啊！老龟，好痛啊！痛！快跪下！跪！大仙饶命啊！大仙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哎呀，停！扶起来！哎呀，咱们一起上！上！小心啊！小心！好，老龟，听我说啊，待会儿听我说1、2、3，一起往后倒，预备，1、2、3，小姐！进来！怎么没人呢？是人呢？人怎么没有了？人怎么没了？老龟，出人命了！我过去看看。哎，等等，哎呀，这让龙王知道了该怎么办呀？哎呀，我们还不赶紧走啊！快走！小姐，你先爬上去吧。
跑，快跑！走！哎呀！小姐，小姐！走。啊？他们走了没有啊？没事了，他们走了。小姐！啊！双儿，快点过来！小姐，哎，你别走，你别走！我不走，我不走。你别走，小姐，你也别走。牡丹小姐，我们先回去吧。啊，回去。你们都别走。没事了，我们走吧。小姐，小生就把你送到这里了，你多保重。多谢。岂有此理！居然发生那样的事！我要告诉你爹，把那帮山贼扒皮拆骨。好了，娘，这事儿别张扬了。你说，这件事情要是传出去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你叫女儿的脸往哪儿搁呀？也是啊。哎，牡丹，你说那个穷小子会不会借题发挥，沾上我们呀？不会的，娘。还是那个穷小子救了我呢。我女儿啊，人见人爱，害得别人呢，连性命都可以不要。娘，好了好了，喜儿，跟我出去一下。是。看看，够吗？金夫人，你的意思是？你救了我们家牡丹，这是我们应该赏赐你的。路见不平，谁都会出手相助的。您的银两，张真受不起。我让你拿，你就拿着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举手之劳而已，金夫人的厚爱，晚辈心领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存心想让我们金家亏欠你的是吧？夫人，您不要误会，过去的事情，张真不会记在心里面。希望夫人和牡丹小姐，也不要把这些小事记在心里。小姐，小姐。张公子这人真是不错，帮了小姐这么大的忙，却一点也不贪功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其实他这个人与众不同，璞玉浑金，才华过人。本来我还替小姐感到不值呢，但是现在想想，这桩婚事倒也不错。如果小姐真能嫁给他的话，那也挺好的。别再说了。可惜他不是东宫太子。爹娘说了，我长大之后是要当太子妃的，所以他再好都不属于我。可是小姐呀，万一太子是个不学无术、獐头鼠目之辈，那你怎么办呀？他是什么样的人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？爹娘说了，说我金牡丹要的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宝座。哎呀，我们的如意算盘，居然打成这样，气死了！真是气死我了！哎呀，这丫头，
师伯，哎呦喂，你干嘛去了？就是啊，你去哪儿了啊？千算万算算漏了唐亚新，好不容易请他吃了100个包子才逃出来的。你现在怎么样？还怎么样？你这个假张真没出现，真张真倒出现了。哎，还真演了一出英雄救美呢。我早就听说了，张真轻易制服山贼，救出金牡丹。哎呀，莫说牡丹了，连我都有点心动了。荒唐，荒唐！我告诉你们，你们都记住啊，我们水族是绝对不可以和人类发生感情的啊，知道吗？哎呀，说说而已嘛。说说而已，这已经很严重了。师伯，闭嘴，都怪你。话说回来，张真应该在书院，怎么会去山上呢？我又没说错。行了，少说2句。哎，就你还这样。学生张真，昨天无故旷课，恳请夫子原谅。昨天那个姓包的家伙亲自来了。包大人，是注定的缘，今生是否会遇见？一如过往的季节，孤独哽咽，无惧生死的笑脸，浅浅寂寞生爱恋，已风干了的泪腺，只为你变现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到天地之间，去追回失去了的信念，哪怕追寻千年，也等你出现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到天地之间，去追回失去了的信念，哪怕追寻千年。